风向突变，难道只有分裂的乌克兰才能加入北约吗？而美国的退让又有了新方案。大家好，我是吕哲。你看，自从乌东巴赫穆特被俄军完全控制之后啊，西方的风向发生了一些转变。最近，美国媒体《纽约时报》报道说，不包含新的俄罗斯领土部分的乌克兰可以加入北约。你看啊，这句话表态很有意思。他还举了一个例子，说当时的西德就是这样加入北约的。如果乌克兰不能让俄军撤退，那么乌克兰加入北约，建立非军事区将成为支持停火的依据，而非军事区将引入像中国、印度和北约国家的维和部队。而美国的这个方案其实就是说，北约承认乌克兰事实上已经分裂了，而乌东是属于俄罗斯的啊。这就是美国退而求其次想出的方案吗？其实啊，北约有这个想法也是在意料之中的啊。就在不久之前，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就表示，目前不考虑乌克兰加入北约，冲突没结束的乌克兰就不能加入北约。要是乌克兰胜利了，他就可以加入北约啊。我想说，乌克兰如果有这个实力，他还有必要加入北约吗？在冲突之前，北约就承诺啊，北约的大门一直向乌克兰敞开的。但是现在仗打了1年多了，乌克兰仍然没能加入北约。现在美国人更是提议让分裂的乌克兰这部分你可以加入进去，建立非军事区，若干国家进行力量驻扎啊。这算是美国公开出卖乌克兰的第一枪了。而在这之前啊，其实也有一些开始美国背刺乌克兰的迹象。你看，在前不久，《纽约时报》还报道说，从截获的俄乌两国通信可以得知，近期克里姆林宫遭遇2架无人机袭击的是一个乌克兰情报机构策划的。同时呢，美国官员还认为，之前普京的智囊哲学家镀金之女杜金娜被暗杀，还有俄罗斯的一些著名战地记者，以及俄乌边境的袭击事件、北溪管道被炸这事儿，都是乌克兰特工所为。不只是美国，德国几家主流媒体最近也频繁的报道说北溪管道被炸啊，这件事的种种迹象都指向乌克兰。美欧开始把所有的罪行都推到乌克兰身上，这个风向转变的有点快，可能就是要抛弃这个小棋子儿的节奏了。而美国现在提议让分裂的乌克兰加入北约，更是彻底把乌克兰给卖了。但是美国这个方案，俄罗斯和乌克兰你觉得会接受吗？其实乌克兰的命运早就不掌握在自己的手上，而炮灰更是被剥夺了上谈判桌的权利。现在啊，基辅接不接受其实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美国要不要这么做，而俄罗斯他也不一定接受啊。那现在俄罗斯在战场是占上风的，而西方一般这样的做法大概率它是缓兵之计，就跟当初的明斯克协议一样，就是为了拖延时间来武装乌克兰。如果这次还和西方签这些所谓协议，等到几年之后欧美再继续武装乌克兰，到时候又要卷土重来一次新的俄乌战争啊，那俄罗斯必将陷入这种恶性循环、长久的冲突状态。这就像一个永远不会结痂的伤口在流血，而这次俄罗斯估计会一鼓作气，彻底解决掉乌东的问题。这种大国激烈的博弈中啊，其实乌克兰的命运已经被别人安排好了。好，今天吕志观察就是这样，下期再见。